是世祖英雄一个时代，又怎可以没有一两个枭雄出现？香港在1974年之前是历史上最黑暗的日子，殖民管治下警黑勾结，集体贪污。我今天拿得你一盘，我就帮你找个十万。你都很狠贪心，我喜欢。现在出现年轻人乱收钱，如果我话事啊，样样嘢有规有矩，我需要你的时候，你嚟，一定嚟。生死有命，富贵在天。天下分黑白，白我最大，黑你最大。My nation, we built this place. We civilized the lie, you fuckers. 呢班屎鬼佬喺香港坑得就坑，抢得就抢。香港呢啲噶，我哋噶。你同英国为敌，我哋斗佢唔过噶。咩斗唔过啊？香港细路都系我养，仲我讲先，几日就冇私捻咗佢啦？你哋死！我哋控制唔到，死我哋控制。生死之间我控制到，我话事。